小蘭，发生这种事你怎么不跟老师说？青少年就是这样子啊。交男朋友了？没啊，这有什么感觉？这不是敢不敢的问题吧？这么多秘密。对啊，怎样？我就是很多秘密啊。男朋友要干嘛？谁需要男朋友？那你又是为什么？你干嘛约炮？这些都是假的，对吗？小兰，你干嘛啦？拿去敲啊！不客气。我很开心，我很开心。就是，可是我很困惑。有时候，我觉得我的身体好像不是我的。